大家好，我是 Floria， 今天为大家介绍大自然风景画方形画作 CATP 10047。群山壮阔的景象，一直以来都是自然界最震撼人心的风光。这些巍峨的山脉绵延起伏，顶天立地，既展现了大自然的鬼斧神工，也让人类心中迸发出无限的敬畏和崇敬。这些高耸入云的山峰，说大就是美的对比立刻在心中油然而生。如同一位位沉默的巨人，傲然屹立在天地间，展示着不可撼动的力量。高山的轮廓在蓝天白云的映衬下格外分明，透出一种庄严肃穆的气息。远处高山之上，积雪仍未融化，晶莹剔透，在阳光下闪耀着迷人的光彩，山谷迷雾笼罩更添神秘。随着阳光局部照射在近处山顶，有些山峰闪烁着金色的光芒，仿佛披上一层耀眼的金甲，有些更显现绿意盎然。树木高大挺拔，枝叶茂密，形成了天然的绿色屏障，似乎能听到树林间一阵风拂过，树叶沙沙作响，给这片天地带来了浓郁的生机。视野开阔，可以俯瞰小道的延伸，甚至整个山谷，层层绿意铺满山野，树木枝繁叶茂，呈现出一幅壮丽的画卷，美不胜收。群山的壮阔，既表现在其外在的宏伟景象，也体现在内在的精神力量，令人感受到的是无比的宁静与力量。